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3月26日，这是今天第三个录播的节目啊。首先谈谈美国之音呢，发表一篇文章，讲到洪都拉斯和台湾断交，同中国建交，这是件大事啊。中国今天官宣把它当成要闻来宣传呢，体现什么呢？中共国的朋友越来越多了。台湾越来越少了啊！这是大外宣。这篇文章讲，洪都拉斯星期六表示的断绝和台湾长达是数十年外交关系啊！啊，承认世界上第一个中国，那就是中共国了。26号宣布的啊，即日起，洪都拉斯承认啊，相互承认并建立大时期的外交关系了。台湾指责中国以虚假承诺，诱迫其友邦，压缩台湾的外交空间，严重侵犯台湾人的感情。也使两岸关系加速啊，背向而行。这是美国之音报道的哈。这个现在是台湾就剩了13个国家啊，中国很多。北京和美国之间紧张局势正在加剧啊，就在这个时候，这个不同寻常啊。他为什么能倒向中国，就是因为给他物质利益呗，对不对？这是一个很大的这个对外交部来讲。这个秦刚算是又是立下了汗马功劳了，习近平对他现在很欣赏啊，尤其是伊朗和沙特阿拉伯和解，估计是他们做工作，最后把这金贴习近平脸上了啊，说习近平要提拔他，提拔是有理由的啊，这里讲到了这一些这个双方之间一些关系的具体情况啊。那么我要讲的什么呢？其实这是一件好事啊。那最好这台湾这10几个你都让给他，为什么呢？现在习近平现在身上背着很大的包袱啊，经济原本就是3年封控，已经一塌糊涂了哈。你看这个李强上任以后非常着急啊，要抓经济，经济多艰难呐、啊！我昨天看了好几个小视频啊，讲到那些女孩们都20多岁，找不到工作，说是你应聘的时候很难，现在什么原因？工作机会没有了。中共国这个要想恢复这个经济啊，我估计反正饺子一过去，封控这3年略有好转，想回到胡温那个时代已经是不可能了啊！你看整个全世界局势就可以看出来，那也就是说，中共既然给他物质利益，这不又养了一个国家吗？所以你最好都给他养着，这样呢他就很快就垮掉了，因为他养这些国家都是给钱的。俄罗斯这次又是150多亿啊，只是没公布。他给了钱以后，相对国内钱就少了。国内钱他怎么印毛印票呢？印票子毛啊，社会矛盾就会激化，动荡就开始啊。这其实是个好事。我看很多人在那讲感叹啊，这意思就是他挖走了，觉得很遗憾。我看你不要遗憾。这个我再讲一遍，最好这剩下的10多几个都你都甩给他，因为你这个小这些小国这种国家都大国来养着，背上个沉重的包袱有什么用呢？你台湾也不侵犯人权，用不着他在联合国里边帮你讲话。习近平搞这些名堂，主要是为了联合国。一谴责的时候，你看，一搞什么非法勾当表决的时候，啊，他需要拿选票，那么宁可拿钱物质力来换他的支持。台湾也不需要，就实实在在做好2件事：一是防御，第二把经济搞好了。你看台湾，这是捷克150多个人意愿去，你就实实在在搞好关系。完了，多买一些美国的武器，准备好啊！你现在因为他要武统啊，你必须准备好。完了，台湾的多进去一些，多这个哈、啊，这个干个实实在在的事。兵役制1年不行啊，你最起码得3年，是不是啊？你做好打的准备。你要向泽连斯基这样学习，你包括赖清德马上有可能上来，有可能国民党上来，不管谁上来，你要应对中共真正去开始一场战争，再考。最初这一周得靠你自己打仗啊，而不是这些花家的。什么，多几个邦交国，少几个邦交国，一点用处没有。就像一个人交往，你不需要很多朋友，都是你的朋友，酒肉朋友，整天忙得一塌糊涂啊。那关键时候都跑了，你就好朋友啊，就交几个能真正帮的。你经过若干年的就交往，10年8年，一看这个人够朋友，他倒霉了人都帮，还帮着，铁杆儿，而且不见利忘义的朋友，你就这么3两个。已足够了，人生得以知己足矣啊！一点用处没有。我是深知，我在文汇报工作的时候，你们大连那些新闻界的人都知道，我老家就是这个性格，就爱交往。那每天饭局都在这个文汇报的餐厅，到咱们这个办事处这个下边的餐厅来吃饭。有的时候是公款，说心里话，那时候有这特权，
有的时候也很大一部分是我私款，真的。你说哪个月能把钱都拿回家了？那不都吃了？交了多少朋友，帮了多少人？有些人当官都是我帮助他的啊，有些很有名的，那不是我给他，这有些老板我给他介绍这些当官认识的，是不是啊？有些那个老板说，哎呀，蒋局长给介绍谁谁，我说行，等吃饭的时候给你叫来，等吃饭吃开始请哪个人吃，或者哪个人请咱们。刘书记啊，有一个老板挺好的，好朋友，今天正好想请我去，也没时间，就一块凑一桌吧，行，就来了，就认识了。有些人不后发展起来了，咱都假装不知道，人挣钱不会给咱们。我是讲的什么？等到你一出事了、坐牢了、判刑了，一个电话，这种人一大批人都跑了，躲得老远，电话都不敢接。你光棍这次也是一样，就光棍这其实好，对光棍是个好事，怎么好事？你看看这时候，你有几个真正的朋友，争取你的是吧？假如有一天还能东山再起的话，新中国联邦的骨干就是这些，还现在还能帮助你的人，为你奔波的人。咱先不讲对和错，是吧？我讲从人性的角度来讲，台湾是一样啊，是洪都拉斯就是挖跑了，中共我养洪都拉斯很多钱的，我跟你讲吧，那现在中国这多穷，现在这程度。啊，你还去养他们，然后就像金三胖，你不中共国一直支持他，就是养着北韩，他什么不用干，整天就是扮演这个角色啊，惹事儿，震慑美国，所以这是个好事，让他尽快背上他经济困难，他这样老百姓，这样老百姓，老百姓造反，颜色革命就来了啊，就很快就垮掉了。我跟你讲吧，你们将会看到什么百年之大变局，最后一路小跑，他自己跑到这个沙特阿拉伯去了哈，完全可能啊。咱看热闹就行了，这是一条消息。再看另一条消息啊，你看这个，刚刚看到的啊，海外外网一篇文章，这篇文章写得很好。他说什么呢？全球围攻啊，中南海躲不过，怎么躲不过呢？这篇文章回顾了历史，这个作者非常了解中国的历史哈。他说，中国的小孩从小就可以培养什么？告诉他们，落后挨打呀，啊，共产党原先不就这个教育吗？从小到大接受共产党的宣传，就是帝国主义列强，啊，镇压我们百年屈辱史啊！毛泽东的时代不就1840年以来，我们受欺负，东亚病夫，就这套东西哈。中国孩子最为熟知的、喜欢的一句话就是什么？就是这句话：落后就挨打。这已是成为所有年轻人在表达希望国家强盛时，给的众口一词的理由啊！你看人家加拿大从来不讲这大话，我附近这就有一个练拳击的，你去看多热闹！星期六、星期天，那个门口全是车，家长就送小孩，很小小孩啊就可以练拳击。为什么小男孩这么猛，见义勇为、敢干？从小你这么小都搞拳击，人家不讲落后挨打，踏踏实实做就行了，对吧？你学的强身健体，没人敢欺负你，一旦欺负你，狠狠揍他，对吧？这中国是讲大话，他讲说这是。这成为什么呢？所有年轻人都表达希望国家强盛时给众口一词的理由。然而，他说回顾中共70年的历史啊，说先后三次被世界围攻，都和落后一点没有关系。他举了一些例子哈，他说呢，1949年到23年，中共第一次被围攻发生在50年代，就我爸爸参加了，对吧？起因不是建国初期的极度贫困呢，而是。因为中共联手北韩入侵了被联合国承认的大韩民国，这确实里程碗嘛，当时。但是我爸爸到死都不知道，抗美援朝的傻傻的当炮灰去战斗，其实帮人家搞侵略啊！你看，为了回应申请啊，中朝对韩国的军事入侵，联合国授权16个国家军事力量组成联军打仗，维护这个朝鲜半岛和平啊。你看，参加抗美援朝这些老兵，他都不知道这个战争性质，也不知道这是联合国军队，共产党骗，不会告诉你的。说美国佬来了，打都美国佬，反正脸上都是那个脸，黄头发。其实好多是其他国家，是联合国决议，人家都有文件的，对不对？你包括现在这个中国，好多都是骗的。你包括这次这个普京，为什么习近平见普京这么害怕，跑去见他？因为他手里握着共产国际的档案，里边有中共的作恶的，中共是个。海外反动组织啊，就前苏联给钱，在这夺取政权，是吧？它里边有很多罪恶的东西。你比如说，当年共产国际它内部决定怎么控制蒋经国，让蒋经国牵制这个
这个蒋介石，蒋介石五次反围剿完全可以中共给灭了，为他不灭呢？他儿子在于手里，人质在于手里，这不都档案有记载吗？所以这个刘延东不就曾经派去就处理这个事儿，就是这个前苏联呢、解体以后留下这档案，现在都在这个普京手里啊。就是普京那个为什么盯着看习近平的眼神那么盯，习近平害怕，就在这里，共产党的丑闻秘密，就这些机密都在这里放着。啊，我今天看一个自媒体也讲这事儿，也讲的有道理啊，和这个的确存在的问题啊。啊，这篇文章讲说中共第二次遭围剿是什么？说第一次你围剿怨自己吧，你叫斯大林骗了。其实哈，这个金日成啊，金日成、毛泽东加上斯大林，对不对？这前苏联狡猾，中国你出兵，我们给你枪炮子弹，就像现在倒过来，是习近平向着普京出征，这个普京打仗打的啥战啊？战争。啊，类似惊人的重复，但内容略有调整。他讲到第二次围攻是在解禁啊禁运10年之后的1989年，这一次是经济围攻，同样不是因为落后啊，而是因为什么？中共政权制造了众人瞩目的六四天安门惨案啊！当时他和平转型就行了，他孩子们就要求民主自由啊，是吧？王丹他们那时候还把那个。这三个愣抽鸡蛋的人，年轻人给扭送到公安机关了，是吧？他其实改良社会改良了啊，再加上党内的权力斗争，当时啊，李鹏想干掉赵紫阳，他们有矛盾呢，这很复杂的事儿，导致这场流血冲突。说中共被世界第三次围攻是19年，此时的中共政权啊，已经比中共政权呢，比有记载以来任何时候的政权都要强大啊。看来这个作者是口述写的变成文字，还有些人会用那个软件，这不是卷呢，发音不准的政权的政，中共政权有记载以来政权最强大的，这次被显著，这次被围攻是因为什么？不是因为落后，他讲这个啊，说文章指出，加入世贸组织之后，中国在经济上获得了前所未有的推动力。新冠爆发前夕，已经成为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以来世界工厂、世界经济引擎。说这本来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如果是，李克强派系上的话啊，我估计我倒不能肯定，肯定是比现在好得多。就筷子组不是走向民主的，因为那时候我到那个旅顺呐、那些就是基层的民主选举的时候，我去采访，我走了好几个村子啊，村子里是直选的，不是走后门。我看了好多材料哈，都参加他们的座谈会，要再提升一步。当时胡锦涛想再提升一步，就是村呢变成乡，完了镇，一点点往上。而且他还提个建议，想给这个村，就是基层那一级的政协就不要了，就精简机构。但是行不通哈，因为军队控制江泽民手里啊，也是挺可惜的。反正最后李克强没上来，要李克强上来，应该讲形势肯定比现在好得多。这是肯定的啊，他就是不进行这种体制改革，他是往那个方向走，就顺应美国那个要求了，走向民主法治，啊，恰恰出了个这么，习近平这不倒退，元二出了个元二是吧？叫袁世凯，啊，他现在正在这个把中国拉向了倒退呀，全面终结了改革开放啊。他说这是个可以获得双赢的局面，然而中共错把这个发展优势当成了可以单方面支配的经济资源。要挟设计世界的政治武器，在知识产权方面，中共从强迫外企技术转让开始，步步升级到直接在技术原产国进行盗窃。他派了很多军警特线出去就干这个，你包括那些什么六四以后六四学卡的好多人出来，不就窃取人这个情报？说走的时候一个人给个30万、50万美金哈，你看安家吧，咱不管，你干什么咱不管。很多人都发展起来了，发展起来又其实都是。中共的特务叫什么？叫商干，哈，说在国际贸易上破坏规则，对贸易伙伴随机性的贸易惩罚，在国际交往方面强迫合作国家和机构接受中共设置的各种政治红线，人权方面任意剥夺香港、新疆、西藏、中国各地民众的公民自由等等。你看，这对加拿大也是一样，要不出现这个姓董这个议员这个事儿，他退出自由的，那不就是他跟中共勾兑吗？啊。贿赂这里的有一些人就这样拉拢这里的一些这个华侨，侨居在海外的，完选上来以后想改变加拿大政治制度，因为他是议员嘛，进来以后他搞那些政策就和中共国开始
租不可的接近，现在不完，大家就赶出来了，是不是啊？都和这有关系。今天我看到，多伦多昨天发生一次抗议游行啊，多伦多市中心影院门前啊，在那广场上抗议甄子丹支持中共在香港镇压并为中共暴行代言的活动，当时还下了大雨啊，昨天下了雨，天气挺冷的啊。门前聚集了很多人，举牌的抗议，喊口号，啊，有一些海外民运的斗士们够猛。我们再看这篇文章啊，他讲到在人权方面任意剥夺香港、新疆、西藏和中国各地的公民自由等。香港这方面我插播一个，今天刚刚看到了很有意思啊。香港今天是第一次，这个国安法落实以后第一次批准了一次示威游行，在警方严密限制下，香港当局批准多年来第一次游行啊，这是美国最近报道的，你看这很有意思啊，值得研究。我们看看他为什么批准啊？那么这篇文章讲是香港警方周日允许在严格控制下举行小型抗议游行，这是2020年颁布全面的国家安全法之后首次批准的。哎，你看习近平也讲民主，习近平很会这个搞阴谋哈。他说几十名示威者要求在脖子上佩戴编号的挂牌。禁止戴口罩，并因为警方监视他们反对逆义的土地开垦和垃圾处理项目的游行，就他们的目标是什么？维权，不是反对中国。我们原因在这里，看见没有？在计划建设填海工程将军澳东区，抗议者打着横幅冒雨前进，高喊反对填海工程的口号。路透社看到了警方给组织者一封长达7页的信函，显示一些人还批评了对抗议活动的限制。抗议活动最多限制100人参加，就让他们参加，但100人啊。46岁的奥肯登带着3个孩子游行，他说呢，我们需要有一种更加自由精神的抗议活动。说，但这一次是预先安排和编号的，他只会破坏文化，肯定让人望而却步。针对抗议活动，香港发展局说呢，该项目旨在支持社区的日常需求啊。香港发展局表示呢，将尊重言论自由权，并将研究缩小土地开垦规模的可能性。也就是说，警方为什么批准他？现在都是李家超是警察治港，他为什么不禁止？共产党也稍微的装一装，说这都上级指示，他肯定在请示国家安全、国家这个叫港澳办吧？啊，现在丁薛祥管吧，谁管？反正是请示一级到西办。习近平说，行啊，让他也跑一跑、喊一喊吧。啊，盯住了哈，别出什么事儿，都看都有什么人参加，是吧？用这个办法来回击美国。你看，谁说我们没有自由？有啊，游行都批准了。其实这是个小目标，叫维权啊。他说呢，香港发展局讲的啊，他说警方向组织发出一封不反对函，条件是什么？他们确实确保抗议活动不会违反国家安全法，包括煽动性的言论。警方在信中说呢，一些违法者可能混入公众游行示威，扰乱公共秩序，甚至从事非法暴力活动。李家超是警察治港，香港治港变成警察治港，说这次示威活动的申请包括6月4号为纪念8964举行的烛光首页晚会，都因为新冠社交距离有关而被拒绝。你要搞64游行，他就给你拒绝了啊，这方面同意了。在中国决定起清零政策后，香港今天取消了最后一项防疫限制。啊，香港的小宪法就基本法保障对公民集会的权利。说这是2020年6月中国为应对2019年旷日持久的民主抗议活动颁发国安法以来，当局一直压制言论，逮捕了数十名反对派人士和活动人士，很多人都坐牢了，对不对？唯有这个进行活动，批准了啊，这很有意思。说观察家认为啊，是否允许香港恢复大规模游行示威活动，即64和7月1号，啊，这些示威活动曾经是香港一度充满活力的民间社会的支柱，也就下步要观察他能不能同意你64纪念游行，不会的，共产党那不可能这么宽容，是不是啊？这都是大忽悠，本人认为啊。回到刚才这篇文章啊。也就是在人权方面任意剥夺香港、新疆、西藏各地的公民自由，说中共以自己巨大的市场为诱饵，他现在利器是诱饵，就是市场了。为什么洪都拉斯倒向他？那不就是因为给钱嘛，合作，经济合作啊。
说要求世界诸多领域对中南海俯首帖耳，为市场准入是从。但令中共当局始料不及的是，说世界开始表露出对中共的反抗和抗拒了。促成这个转变的三个关键，一个是2019年香港的反送中运动，2020年的武汉新冠爆发，以及2021年被广泛披露出来的中共对新疆少数民族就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的行动啊！你看，昨天CUR电台还有美国之音都报道了，是吧？现在美国正在这方面。这个请出一些艺人在一些证人呢，在议会上谈这个问题啊，这三个事件分别代表了中共同时在三个维度上对世界、自由世界的冒犯呢，对国际承诺的背叛，对全球经济的威胁，对人权的践踏。这篇文章说，自从入贸以来，中共在世界各地积累了近20年的不满，终于在2019年开始蔓延，并迅速蔓延开来，中共这第三次被世界围攻，可以说是再次咎由自取。他这意思说，你这落后挨打什么原因？就是因为你不走正道，是吧？因为和这个社会制度有关啊。中共国它本来就是个中共政权，本来就是个反人类这样一个政权啊。这是一个政治制度的问题啊。他们和自由世界的矛盾呢，这是绝对的啊，不可能有任何改变的啊。所以这个斗争啊，双方的斗争啊，只会越来越持续下去啊。那么我们再来看看今天另一篇文章啊。你像这一次的郭文贵，这个美国司法部要指控他，我看到网上很多的报道。我认为其中有一个原因是什么，和他的这个就是洗币有很大的关系啊。你看今天海外的凤凰，海外的法广发表了一篇文章，据共同社3月26号引述知情消息人透露，七国集团就 G7。联手推动加密货币呀，看见没有？人要搞货币，搞货币是国家的搞货币啊。他说，行业更为严格的监管，旨在提高商业透明度和消费者的保护措施啊。据这个官员称，七国集团将加快讨论什么呢？步伐，争取在5月中旬举行一次财长、央行会议。要搞什么呢？要搞加密货币啊，因为电子货币特别方便啊，这是一个国家行为啊，人不可能你个人搞那么几千人，你想自己搞一个，那人家肯定给你灭了，对不对？和这也有关系啊。这篇文章就讲啊，在对加密货币给全球金融体系带来了潜在风险的担忧挥之不去的情况下，这些官员说，日本和其他国家，英国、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美国、欧盟。寻求一份领导人联合宣言，陈述他们的集体努力啊！人这么多国家结合起来，针对什么？也得针对人民币啊！习近平不搞加密货币吗？就加密货币这个电子货币确实方便啊，但是毕竟有个前提啊，尊重和保护人权，你否则隐私就透露了。在加密货币行业啊，全球交易巨头啊，去年十月，这个破产了啊！他说，其后退出业务和暂停交易的动向不断的扩大FTS 因涉嫌经营不善、挪用资金，以发展为创始人被逮捕和起诉。你自己搞个加密货币，不管是谁，人这些国家政府肯定得给你灭的，这肯定是这样，是不是？还是政府行为厉害，另外政府他有信誉，对不对？美国将来还是老大，在这国际舞台上，货币肯定是了，美金的哈。这篇文章讲，他说这是因为啊，本月美国有两家银行突然倒闭了，令投资者感到不安。这两家银行呢，他说这两家银行啊，就是因为这件事儿啊，引起了这个有关方面的这个关注了啊。他这篇文章讲说，日本和七大集团的英国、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和欧盟。现在正在这方面进行一些工作的这个努力啊。他说，七大工业国当中呢，这个日本呢已经制定了加密货币规则，加拿大和美国目前适用现有的金融法规。加拿大肯定听命于美国的啊。虽然虚拟资产的法律地位和有关规则因国家而异，但七国希望率先制定全球标准。全球标准搞了这个以后，不就且和这个人民币就对，可以这个来顶牛了吧，是吧？在国际上，总部设在瑞士的金融稳定委员会去年10月发布了一系列建议，建立一个什么呢？监管框架。其中该机构说呢，加密货币资产也应该受到商业银行活动的监管呐。说加密货币在全球被广泛的利用，但另一方面呢，监管太宽松了，因为它以前是个新生事物，大家看不明白。
有可能发生了挪用客户资金等跨越国境动摇金融市场的情况。你看，这不就有所指吗？他为什么现在这个洗币？我估计啊，和这事儿有关。本人认为啊，现在官媒讲说是中共在运作抓他，也或许也有这个原因啊。我讲不清楚啊，我只是今天感觉到，随着美国银行相继破产，信用危机蔓延，七国集团将带头促进全球金融体系的稳定啊，这是一个很大的消息哈。据不愿透露姓名的官员讲，与加密资产有关的问题可能被列入了即将在4月中旬华盛顿举办的20国及团体财长和央行会议啊。大家一起来讨论这个事儿，这是国家行为啊！你个人搞的东西肯定不行，你搞到一定程度，你肯定违规，因为你个人的没有条件，你一违规，人家找司法部就给你逮起来，逮起来给你关到监狱里去了，是吧？我认为啊，还有篇文章啊，还有点时间，我们来看看法广有一篇文章讲的普京啊，说普京拉高了核威胁。昨天讲到了普京不讲了吗？他把这核武器啊，战术核武器随便搬到这个白俄罗斯啊，他胜利这一张牌了啊。说那么到底这个有些什么细节啊？这篇文章挺好的，文学城发表的啊。他讲呢，他说已跟邻国白俄罗斯达成了白俄境内部署战术核武器动议，但不会违反禁止核子扩散的相关协议。他为什么这样讲？因为美国，拜登到波兰去了，我估计早就给他准备好了。美国呢，你想，美国手里有核弹，美国不在乎他啊。说路透社整理出关于俄国核武的规模、指挥权的细节啊，他这样披露了。他说呢，据美国科学家联盟资料，截止2022年，普京控制多少核弹头呢？5777枚。美国总统拜登控制多少呢？5428枚。你看，他不如普京多啊。说俄国这些核弹头当中，大约1500枚已经退役了，2889枚处于储存状态，约有1880枚。88枚是部署的战略核弹头，啊，他这个意思。他原子能科学家公报指出，目前俄国部署在陆基弹道导弹上的核弹头是812枚，潜射弹导弹上约有576枚，部署在重型轰炸机基地的数量是200枚。说美国科学家联盟说，美国约有1644枚已部署到战略核弹头，中国是350枚，法国是290枚，英国是220枚。你算算，要是惹恼了其他工业国，美国联手还是美国这个自由世界多，对不对？他是讲这个，这些数字意味着美俄两国当局都有能力摧毁世界好几次，而且这种一发射大家都完了，也不用打仗了啊，那自己找根树都成为景帝就完事儿，景山啊都成为明朝皇帝，朱由地就完事儿了吧？是不是还打啥仗？他是这个意思。在冷战时间，苏联曾拥有大约4万枚核弹头，美国巅峰时候是3万枚。然而关键呢，其实在如何运送这些武器，也就是搭载核弹头的导弹、潜艇和轰炸机。你因为你发射得有载体，对不对？你一动，别人就知道了，是不是啊？另外还有个下级执不执行的，哪个是傻瓜？就像习近平下令完说。哎，徐宗和，你发核弹，他就发核弹。徐宗和心想：去你娘的！我听你的发了，我老婆就我家里再轰死，我傻呀？他也不干，是吧？这普京也是一样的，没那么简单。我认为这个东西就是一个震慑，意义不大，啊，没有任何意义。他不像那个二战，日本小日本是干叫人轰，你看没办法，啊，美国飞机来轰，当时扔两个小男孩嘛，当时你看那个自由，这个《光荣与梦想》里有记载，是吧？那是因为当时你占的优势，你手里有，日本没有。如果日本有，你敢扔吗？所以为什么习近平牛？习近平现在这么挑战，他就觉得美国不敢给他咋地，只能搞冷战。要一冷战，对他最有利。他全变成国营企业了，经济上全是国际国营企业。完，他不人民党支部书小习近平，他就大习近平，他的儿子不就上来了，千秋万代。他打这个算盘，你以为习近平他傻的，当中有不傻的地方啊？他这样判断这社会世界的啊。所以这篇文章给大家交了一个底儿啊，说你们没必要担心哈，说是俄罗斯目前拥有约400枚搭载核武的洲际弹道导弹，美国科学家估计啊，这些导弹能搭载多达1185枚核弹头啊，俄国拥有10艘可搭载这个核武器的核潜艇，最多搭载800枚，同时
拥有大约60到70枚这个核轰炸器。为什么普京这么牛？国际刑事法庭的逮捕令他都不搭理，也是因为他有这个东西，是他最后的时候就用用来吓唬别人啊。其实在这比谁的震慑力，谁能比别人吓唬起回去？像你打架是，妈的，我拿刀菜刀砍了你。其实你要都拿菜刀砍，他也害怕。都就看谁最后胆小。哎，大哥，你别砍啊，我服了。完了，这个俯首称臣，世界不这么回事儿吧？对不对？说美国过去发布的2年核武态势评估指出，俄国与中国正在扩大自身核武，推动现代化。华府将寻求基于军备管制的方法来阻止什么代价高昂的军备竞赛呀？那么我刚才讲到这个核武制衡的啊，后边这一部分还在这讲啊，大体的都是差不多少，讲一些细节，就是核按钮什么的都是没用的东西啊。我要讲的什么，就是现在这个俄乌战争不正在巴赫穆特激战吗？说大反攻要多少多少人啊？要叫我个人给你出个点子，现在就维持现在这个，不要打他。为什么不要打他？因为现在乌克兰略占上风了，你略占上风了，又有其他国的国，就工业国支持啊，你根本不要躁动，这就像足球比赛一样，你上半场40分钟，下半场，上半场你都已经4-0了，或者2-0了，你下半场着啥急？你看到了下半场肯定就是破坏球，你踢了球，我给你一脚给你开出去，是吧？啊，他这个队形也就开始变了，是吧？以防守为主了。那乌克兰也是，你先不用着急躁动啥，你就和他拖，因为你拖完了以后啊，他现在习近平他不敢马上明面支持他，对不对？然后呢，你老美也好，这其他工业国主要是什么？主要是搞颜色革命啊，让他自己颠覆啊，他内部就乱了，因为他内部，你想俄罗斯内部也是一样啊，反战的有的是，反俄罗斯，就中国也是反习近平有的是，他再肃清不完，过去的政敌、新的政敌打掉了，新的政敌就上来，总有人要和他争夺权力，就鼓动，不停的鼓动他，就像这洪都拉斯这个好事儿，你就让这十几个都给他，叫他养着，完他经济困难他内斗，他就互相这种政治制度，他互相残杀。到一定层次就崩盘了，你还打他干什么？你先打几眼，到最后他实在不行，他要给你搞一下怎么办？他不给你搞，就是战略事儿，他战术核武器给你搞，那东西也厉害啊！那一枚，我的天哪，发出去那可不是，那是地球就遭大眼子大洞，哈哈，很可怕呀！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乌克兰现在不要着急啊，什么马上要取胜，你已经一年了，你就这个做好10年的准备，你就这么跟他俩，就这么磕下去啊，拖他，他经济上完了。现在，你现在俄罗斯现在瓦格纳兵团上来证明什么囚徒都放出来，证明他兵变完了，有生力量完了。然后呢，你慢慢的就渗透，慢慢的就搅和着内斗，到一定程度他就下去了，就出现一个亲美的政权了，这是最好哈。本人认为啊，而不是什么？我看今天好多人出的招儿，才不够老邓啊，从这来进攻，从那来进攻，很难呐、啊。我跟你讲嘛，现在形势下很难哈、啊。就是说，这个时候就是守势了。仔细研究研究足球是怎么比赛嘛？这是本人的这个，就是外行的瞎议论啊，仅供参考。